后来正大消息，继续来看国民党的党主席吴敦义早起甲郭台铭来会面。郭台铭建议希望纳入手机的民调，而且要有政见发表会、公开的辩论会等等。甲郭台铭问讲，是毋是有可能会做副手？郭台铭讲，伊是长期咧做决策的人，无适合做副手。 国民党主席吴敦义甲准备要参选总统的郭台铭见面。我有面呈一些我的这个手稿。郭台铭搁炸手稿加国旗帽啊，今日楼顶的时，搁甲镜头行咧。吴敦义会见郭台铭，郭台铭有送伊国旗帽啊，吴敦义嘛编一个国旗的扁针，一个戴这个国旗帽了后，吴敦义讲伊的头有较大，敢有弦外之音语带相关，这唔知影。郭台铭伫会后表示讲，伊有提出3点的建议，除了讲要求每一位参选人拢要遵守规定以外，伊同时嘛希望讲会使纳入手机的民调。有关手机民调，台铭希望 纳入初选规定，至于比例多少，则由党中央去做决定。但也建议参考民进党的最新手机民调的相关规定。另外嘛，要求公开政见发表会加辩论会，媒体嘛问讲，若是初选无赢，敢要做副手？这个我直白一点讲好了啊。 我不是一个副手的适合的人选啊，因为我习惯于做决策啊，我不适合做参谋。郭台铭讲要拍国际杯甲经济牌，上适合的人就是伊。国民党拍算礼拜3的中常会通过总统提名办法甲作业要点的时程，估计6月中旬对举行政见发表会，7月份办民调，公布由什么人出马。